我们今天要谈的呢，哦，最近这个大家听得到哦，这个美国的这个总统大选哦，其实是蛮热门的话题。那我相信很多在美国比较久的弟兄姊妹都会发现，今年哦，这个全美国包括华人对于这个选举话题的热衷，好像是往年没有出现过。啊，我看几乎跟台湾的程度就很接近，有不少人为此在争辩。但我今天不会去谈论选谁，或是该怎么选，或是政治的分析这些课题，因为我觉得说我们应该从圣经去看一个整体。我想分享圣经是怎么样看为作为一个领袖，特别是政治领袖，他应该怎么样去遵循的一些的规范。那么当我们去谈到总统这个职位，很可能就是很被人尊重跟羡慕的一个职位。甚至有时候，在这个小学生的作文里面，可能在我的志愿那个文章里面，就有些人写的说要期望当总统。但长大之后呢，我们就会发现说，其实可其能实，跟我们小时候所写的不太一样啊。有些时候，我们写的这个当总统的原因，可能是要为人民服务的啊，要造福国家社会。但是长大之后，我们发现说，虽然人民是说这个政府是官员是人民的公仆。但是你会发现，其实可能拥有的权力、地位跟名声呢，不是仅仅只有公仆这两个字这么简单啊。很多人能够以跟这个总统大官去握手拍照作为可以炫耀的事情，或是一个人如果能够参加个什么总统早餐会哦，好像会比吃这个主的圣餐还要更加荣耀，好像比当耶稣的朋友还要更威风。其实世人呢，包括很多领袖，可能自己都不自觉的就把治理国家当领袖的这个事情扭曲偏离了那个圣经的教导。但是圣经是怎么讲的呢？在分享的这一段经文里面，其实讲得很清楚啊。这个别说是人民选出来的总统，即使是过去这些时代的君王。都不能成为是一个作威作福的代名词。圣经对于君王啊，或是政治领袖的要求，它甚至是比人民更加的严格跟约束。所以，如果你回来看这一段的经文啊，我们从这个16节开始来看，你就发现神对那个王对领袖的要求到底是什么。他首先提到这段经文说：“不可为自己加添马匹哦，这个马匹过去是用来打仗，所以你也可以说是一种国防的武器哦，一个军事的力量。这个不是说一个国家不能有军事的力量哦，其实这个是重点在于前面那3个字叫为自己，意思是说在合理的这个国防力量之下，军事的力量之下，不应该为。”自己或为国家来图谋更大的利益，用自己的力量想要再更多去扩张那个军备，或是去侵略别人。所以你发现，即使是神所选的那个以色列国，神都为他设定一个范围，他不是毫无节制的可以去扩张境界，他也不能去压榨别国的那个生存空间。所以，事实上，你从历史来看，你会发现说，神很憎恶那些的侵略者，哦，不管是旧约的亚述、巴比伦，以至于希腊、罗马，到近代的这个德国、日本、英国、西班牙等等，那一些想要扩张自己的领域去侵略他国的那些国家，最后都被神所击打而失败，因为那个不是神的心意哦。所以神特别警告说，不可再回埃及的那条路去学那种方法。埃及的路就是世界的路，神是不会赐福的。然后他提到说，不可为自己多立妃嫔啊。这一方面当然禁止那种政治联姻的图谋啊。那另外一方面也避免被外邦的妃嫔所带来那种偶像崇拜的影响，比如说这个所罗门的一个失败。那一方面其实也是神对一位领袖哦，在个人的道德跟情欲上面的约束，所以你看这个旧约就会明白，其实神要求一位君王在道德和品格上面的标准，
其实远超过他治国的才能。其实最明显的例子哦，比如说所罗门，比如说后来的这个耶罗波安二世，这个是北国的君王，还有乌西亚王哦，这个是南国的君王。其实他们在位的期间都很有才干，他们国势都很强的。但是也因为他们后来有一些道德跟信仰的瑕疵跟败坏，你就发现后来整个国家就整个很迅速的崩坏，因为神的赐福就不在其上，所以那个领袖是否真正去敬畏神是很重要的。不要觉得说好像这个人很能干哦，所以大家就哇，这个是很棒的君王。其实呢，那个领袖个人的道德败坏的下场，也许我们这一代看不到，但是从圣经我会发现说，下一代就会承受到。然后再来不可多机经营，这个就不用说了哦。如果一个领袖是为了自己的欲望好处，那这叫鱼肉乡民哦。那后面之后的更重要了哦。他说呢，要抄录那个律法书，要敬畏耶和华，要遵行律法书上一切的言语跟律例。那因为这个是神赐福一位领袖，特别是这个政治领袖，能够带领一个国家能够长久兴盛的唯一方式。那么这个从历史上都看得非常的清楚。所以说到这里，你去想想看。如果今天我们作为一位总统可以做的事情，是像这一段经文所要求的，你不能为自己加再多加一部这个加长型的轿车，或是空军二号啊，也不能为自己多赚一些的股票或政治的现金啊，你也不能去参与这些美女俊男如云的这一种宴会什么的，那相反的，要为自己来抄写整本圣经。然后要每天阅读、遵守神一切的教训，啊，哪些教训？圣经的教训很多，为首的要像仆人一样服侍众人，要谦卑，要诚实，要为人洗脚，要乐意去施舍等等。我想，如果有这样的要求跟约束，还有多少人要争取这个总统的职位呢？还有多少人想要花大钱去竞选、去买广告来竞选？但其实这个就是神呢，对世上的这些政治领袖的要求跟设计，真的就是一个仆人的侍奉，去帮助人敬畏神，去活出信仰的真实，那个才是神所要的一个君王跟总统。所以今天我们教会，我们为这个总统选举来祷告，我们究竟要祷告什么？其实这一段经文才是一个关键。许多时候，政策啊或什么的当然很重要，但是那个人呢、啊，那个总统不管是谁啊，他能够真正去悔改才是最重要的。我们更希望美国现在或是未来的总统，不管是谁，他先能够带来一个悔改的榜样，能够认识到自己的罪，悔改归向神，自己先遵行神的话语，去活出那个信仰的真实跟见证。神才会祝福这个国家，而我们教会也要非常的留意哦。教会是世界的守望者哦，是向这些政治领袖说真话的先知，所以我们教会是有责任点出他们不合圣经的地方，教会也有责任用同样的标准去审视每一个政治的领袖，不管他是基督徒还是非信徒。这个才是对的。我说，我们教会包括每一个基督徒，我们不能抿嘴话。我不知道你听不听得懂抿嘴。那如果从圣经、从台湾来的人，你就知道什么叫抿嘴。所谓的抿嘴，就是他自己有一个政治的立场，然后他就一次的批评对方，但是好像看不见自己的问题。教会不能抿嘴话，教会必须站在一个属灵的高度。当人看到这个教会的公义，那个属灵的高度，才会尊重这个教会所发出来的真理跟那个劝告。所以求主帮助我们，其实在最近所发生的这一些的事情，其实对教会，对整个世界都是一个很大的挑战。那么祷告真的是很重要。那就像这个阮长老说的，要把争论化为祷告。
那么祷告什么呢？其实在这一段经文就讲得很清楚，我们祷告，不管是这个王，或者说是总统啊，这些的政治的领袖，包括整个国家，包括我们自己，当我们要被神所复兴的时候，那一个悔改是最重要的。然后为这些的政治领袖，为我们的总统来祷告，他是真的能够去遵行神的话语，去爱慕神的话语，活出神的话语的一个人。不管未来选出来的是谁，我们都希望他是这样子一个人。所以我们先一起来祷告，一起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真求主你继续来恩待保守这个国家。特别我们也看见，在现在临近这样选举的时候，在社会的当中，包括在教会的里面，我们因为这样的议题，也许产生一些的撕裂，有一些的争论跟冲突。但是我们真求主你继续来提醒跟怜悯，用主你的话语亲自来翻转这个国家。翻转在上掌权者的心，翻转每一个候选人、每一个竞选的人，就是让他们不是为着自己的利益跟好处，真的是为了这个国家，为了来遵行神的话，为了敬畏神，以至于他们在位的时候，真是能够将属天的福气、将神的祝福能够临到这个国家的当中。主，我们真是希望这个国家能够看见悔改，就是从在上的掌权者到每一个人民，都能够归回到神的话语，也能够遵行神的话，能够活在神的话语的当中。主，我们这是特别为着总统来祷告，特别也就是为着这个美国来祷告。真是主，你设立这个国家在这个世界当中，要成为这世界的榜样。求主，你真是让这个国家能够归回真神，能够得神的赐福，以至于能够将福音也能够带给其他的国度。主，我们谢谢你，愿主你亲自来垂听我们的祷告，这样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嗯。